一分钟带你了解本集精彩内容。日军大部队要在两天后大举扫荡八路军根据地，小泉的任务是带兵夺取战略要地胡坎桥。武忠义带人到胡坎桥查看地形，担心守不住，决定先做好炸桥准备。日军仓皇应战，伤亡惨重。胡坎桥的日军凭借人多势众逐渐取得优势，不断向桥头逼近。小泉见状很是兴奋，亲自投身到战斗中。武忠义见胡坎桥无法守住，就让铁鞭和铁莲花协助魏三胡前去炸桥。武忠义在战斗中发现小泉的身影，将他一枪击毙。胡坎桥？对，胡坎桥。胡坎桥是咱们根据地侧面的一条重要通道，鬼子要扫荡根据地，这里很可能成为鬼子分兵进攻的一个战略要点。如果鬼子败退，这里也是他们的撤退通道。既然胡坎桥的战略位置这么重要，小鬼子肯定不会放过这里。队长，我们的任务是什么？我们武工队的这次任务就是死守住胡坎桥。老高，你看看，眼睛熬得通红，又一夜没睡吧？还在思考战术呢。来来来，泡了杯浓茶，你提提神。啊，老吕，有敌深入的计划已经考虑得很充分了。那你还有什么不放心呢？这一宿一宿的熬，我们输不起啊，老吕，我们所有的家当都拿出来打这一仗了，我们必须要狠狠地咬下鬼子一大块肉了才行。讨论的虽然很充分，但是我还在仔细地琢磨，会不会有什么漏洞，完善好一个细节，我们就可以避免更多的战士牺牲。准备了几个月，我们现在怕的还就是怕鬼子他不来，只要他们一来，咱们就关门打狗。你还在担心胡坎桥吧？这个胡坎桥的确是个战略要点，以武忠义他们的兵力来说，的确少了点。时间紧迫，鬼子也不可能给我们更多的准备时间。当然了，再去抽调兵力也不现实。这次我们跟鬼子正面作战，也不容许我们再分散兵力。老吕，不过我相信武忠义，他绝不会让我们失望的。这里地势这么险要，咱们能守住这座桥吗？是啊，这座桥的位置这么关键，鬼子一定会派部队盯上的。队长，看来这又是一场恶战了。你们说，如果前天倾巢而出，我们挡得住？倾巢而出？倾巢而出，咱们的人手肯定不够。不过，他们能不顾及自己的老巢？小泉和前田在我们这儿吃了不少亏，估计这次他们肯定会拼死一战。要不要向分区请求支援？分区必须集中全部的兵力和鬼子正面决战，不能分散他们的力量。守这座桥就靠我们自己了。小泉的兵力应该从桥南过来，我们怎么守啊？先打阻击，绝不能让鬼子踏上这座桥。这座桥我们守得住就守，若守不住，我们就炸了这座桥。
爹，咋就您自己呢？武大哥他们呢？他们去准备炸药去了。哦。姑娘，坐吧。爹，出啥事儿了？傻孩子，出啥事儿了？这么久了，爹就想跟你唠唠嗑。你说是不是这人老了？这人一老吧，总想跟自己的孩子说说话。爹，您今儿这是怎么了？哎，我铁鞭叱咤一生，最遗憾的就是……我知道，爹您又来了啊！您最大的遗憾不就是没儿子吗？没儿子，您有闺女，我姐，我们都是您亲闺女，我们哪点比儿子差了？我们让您丢脸了，还是我们不如儿子了？爹，您要老这么说，我可真生气了。不是，我是在想啊，你跟你姐是这个世上最好的孩子，我没想到你姐那么勇敢，那么坚强。他是多少男人都不及的英雄，他是咱们铁家的光荣，铁家的自豪，铁家的荣耀。你说是吧？姑娘，你也一样。我就记得你小时候啊，逃、上树，就有一种不服输的劲儿啊。那男孩子会的。你一样不落，尤其你这个鞭使的快赶上我了。你的身手，你的气势，毫不比男人逊色。那不就结了？行了行了，别哭了。我现在想明白了，什么男孩女孩的，我这辈子有你们姐俩，我就心满意足。大奎，过来搭把手啊！这次肯定又是一场大战，拿着机枪对着鬼子，多过瘾呐！那真是东山上铁灯，西山上四十里平川，不见一个人。养儿育女，过上幸福生活。爹不图别的，就图你幸福。之前呢，我看这个柳如九挺好的，我寻思今后你们俩要有缘分啊。哎呀，他就是我的女婿，就是半个儿子。可谁想到这小子啊，现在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，王八蛋！爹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可别再提你那个丢人败兴、狼心狗肺的干儿子了。这个柳如九，他别让我再遇见他！我要再遇见他，我不一鞭子抽死他，我都不叫铁莲花！哎，行行行了，行了行了，提不提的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爹想告诉你，我老了。再大的风雨我都无所谓，提
挺过去就是我的福，挺不过去，就我这把老骨头也不亏。莲花，你还年轻啊，你是爹唯一的孩子，你今后的日子还长着呢。爹，你到底要说啥呀？胡坎桥一战你不能去。这次行动太重要了，我必须去。你不能去。胡坎桥一战是生死之搏，我不瞒你说，我已经把我的老命豁出去了，你不行。你是爹唯一的孩子，你要有个三长两短，爹挺不住。听爹一句话行不行？爹，爹，您放心，我会好好的，你也肯定会没事的。您不是一直都说我姐是您的骄傲吗？她也是我的骄傲。我姐呀，她会在天上保佑着我们，谁都不会有事儿的。爹，这次行动太重要了，我必须去。姑娘，你不这么任性行不行？啊？我以前一直都很任性，一直都骄横霸道的。可是这段时间，我经历了太多事情。我姐、大奎、喜妞，还有好多好多人，他们就那样在我眼前牺牲了。突然明白了，只要日本人还在，我们谁都过不上安稳的日子。不把日本鬼子赶跑了，我们永远都不会幸福的。爹，我知道您担心我，我知道这次战役危险，可我不怕死。您不是说过我功夫好吗？我会保护好自己的。再说了，还有您在，还有武大哥在啊，我们一定会胜利的，相信我好吗？爹，你以前一直都说我姐是您的骄傲，您知道吗？我也想当您的骄傲啊。好孩子。西山上那个名啊，四十里那个。别看大奎这小子粗手粗脚的，弄这些活还是他最拿手。你还别说，我真挺想那家伙的，老觉得他还在。队长，我最近常常想起你以前跟我说的那些话。你说我们现在国家处处是烽火，每天不知道有多少好汉躺在枪口火炮之下，我们要做的只能是勇往直前。不管有多艰险，我们都没选择。我明白，我们只有赶走侵略者，我们的后辈才能得到幸福，我们国家的大好河山才能真正属于我们自己。就像你说的那样，国泰民安。为了国泰民安，
我们就是死，也心甘情愿。队长，你放心，从打鬼子的第一天，我魏三虎就将生死置之度外了。胡坎桥一战，你就把最艰巨的任务交给我。三虎兄弟，我知道你是好样的，但是我们都得好好活着，兄弟齐心，共杀日寇。哎，你们说什么呢？什么兄弟齐心？谁和谁是兄弟？谁和谁又不是兄弟啊？就是，吴队长，你啥子意思哦？哎，那未必只有魏三虎是你兄弟，我们都不认得你兄弟嗦。哎，小四川，你就别自作多情了。人家武队长什么时候拿咱们当自己人了？胡说八道，你还想让我把你当成是东家大少爷啊？门都没有。你们瞧瞧，你们见过这么横的长工吗？还反了你了呢还。兄弟齐心，驱狼打鬼。兄弟齐心，驱狼打鬼，誓死奋战，保家卫国。誓死奋战，保家卫国，誓死奋战。保家卫国，誓死奋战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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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誓死奋战；保家卫国。青丘，明天在虎干桥会有一场恶战，是生是死我也没把握，但是我很清楚，我们必须完成任务。在我们面前只有一条路，那就是血战到底。明天我们要用自己的血肉筑起最坚实的防线。青丘，我会用鬼子的人头来祭奠你，祭奠孙梅，祭奠大奎和宝贵，祭奠喜妞，祭奠我们牺牲的所有战友。如果明天我也死了，没关系，我会笑着来见你们，因为在我们的身后一定会有更多的热血勇士来完成我们的遗愿，一定能够消灭鬼子。青丘，祝福我们吧。在这看着，是，走。说你呢，下来，下来，说你呢，干嘛呢，干嘛呢？我说你这个兄弟，你们是啥子人呢？哎，不是，你是哪人呢？你干嘛呢？嘿，我说这个兄弟，我们都是中国人噻，
你说话能不能客气点儿？四川人，四川人都跑这儿来了，听不懂我说话是吧？啊？我们的地盘啊，哪儿来的回哪儿去？干嘛呢，在这儿我？你吃了咋样了？你说话能不客气点儿？都干什么呢？小四川，跟他们废什么话？告诉你们啊，赶紧找个地儿躲起来，一会儿这儿可就打仗了，伤着你们可不好啊！打什么屁仗啊？啊，你们在这儿搞东搞西的，问过爷了吗？这是爷的地盘啊！都给我滚！耍横是吧？要滚也是你们滚，姑奶奶没空陪你们玩。哎呀，小黄毛丫头跟我耍横是吧？比比谁家的人多是不是？天啊，哪来这么多妖怪物？你们的人多，我们的枪也不少，要是真打起来，我们吃了亏，你的死的人也不会少。哎，我说都是中国人啊，大家好好商量嘛，是不是？有他妈什么话好说啊？你以为我没看见呢？你们在这儿埋了炸药，准备炸桥，断了我的生计。哦，原来兄弟是靠这个生计哈。哎呀，我们晓不得。那现在就更好说了嘛！哎，大家先把枪放到起啊，好好商量一下。有什么好商量的啊？你们人这么多，让我把枪给收了，我不成你们盘里的菜了吗？不行，这样，你们找个说话算数的人，去跟我们大当家的谈。你不是大当家的，那你在这耍什么横啊？少废话，你们谁去？我去。谁呀，这么横啊！去，把你们大当家的找来。老东西，说什么屁话呢？你骂谁呢？再说一句试试。莲花，枪放下，枪都放下。我是这领头的，我跟你去找你们当家的谈。行，就是你了。我也去。不行，去，让他也跟着去，必须去。我当然要去，我要去会会你们这个不长眼的当家的。替他当家的，桥上的事儿就先拜托你了，定睛点。你放心吧，这儿有我呢。走，把这儿都给我看好了啊。要是出了事儿，要的可是你们自己的命。大当家的，有请大当家的。如酒，莲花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这个汉奸，姑奶奶剐了你！别动，莲花，别动。武忠义，老子都躲到这儿来，你还能追上门来？没完了是吗？柳如酒，敢伤我武大哥！武大哥。我柳如酒从小和你一起长大，我不是你哥。呸！从你当了汉奸那天起，我和我爹就没想过再认你，你还有脸当我哥？莲花，你不能这么说。从我柳如酒离开，我心里没有一天不想你们，我做梦都想大当家。你也配想我爹啊？柳如酒。现在应该称呼你
柳大当家的吗？怎么回事？武看桥你占了？是不是你投靠了鬼子之后，鬼子赏了你这么个吃饭的地方啊？怎么说话呢？啊，你才投靠鬼子了呢，跟我们大当家这么说话，找死是不是？是不是不想活？大当家呢？就他，你说一句话，我现在就弄死你们，你信不信？滚！谁呀？都给我滚出去！都滚！滚！滚！我的事儿其实也没什么可多说的。当初莲花，你跟大小姐一起来杀我，我这心都凉透了。我知道周镇这地方我是待不下去了，我就拉起个队伍，占了这个码头。这南来北往经商的，打着桥上过，我就收点买路钱。靠这座桥，我就领着兄弟们在这混日子，成了当家的了。还真是出息了，柳如九，难怪你这么大的威风啊！我知道，当初呢是我一时糊涂，鬼迷心窍。可是这当汉奸的事儿，我柳如九是真不干。我就告诉鬼子，我说你们队伍里有内奸，别的我没说什么，我真没出卖大当家的。你还敢说你没出卖？那之后鬼子为什么会找上我爹？莲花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柳如九。那是大当家的，从小把我拉扯大的，在我心里他跟我亲爹一样，我怎么敢做出这种大逆不道的事儿来？你不敢，就在外面的虎坎桥上，你的那帮杂碎现在还拿枪指着我爹呢。大当家的也来了，我这就去请他老人家进来。不必了，你还有脸见我爹啊？是。我还真没有脸见他。你先让你的人放了铁大当家的。放，必须放，我肯定不会伤害我们大当家的。不过吴忠义，我放了你们的人，你们在背后打我黑枪怎么办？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不要脸啊？莲花，我不是说你跟大当家的，可我凭什么相信他妈八路啊？柳如九，你死心塌地要当汉奸是吧？柳大当家，别当着莲花面，还是叫我柳如九啊。好，那就叫你柳如九。柳如九，你要想证明你没跟鬼子同流合污，没当汉奸，就拿出行动。鬼子要进攻八路军的根据地，他们后援部队的路线是从虎坎桥过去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助。啊，原来是打仗的事儿啊。行，冲我跟莲花还有大当家的这关系，你们不就是要借我们这桥打仗吗？没问题，到时候我把我的人撤走啊，你们在这块地盘跟鬼子可劲儿干，咱们井水不犯河水。我们不光是要打仗，还要炸了这座桥。这炸桥？不行，那绝对不行。武忠义，我柳如九是不是上辈子欠了你点什么？啊？我自从遇上你，我就没顺过，我惹不起你，我躲着你，我躲到这儿来了，你们还追上门来，要毁了我这吃饭的营生。柳如九。抗日是大事儿，我们不是来和你商量的。这座桥，你让也得让，不让也得让。莲花，不是哥不给你面子，你让哥为你做什么都行。可是你们要炸桥，这不行，这绝对不行啊！我那帮弟兄们也不会答应啊，这是他们吃饭的营生。是，我知道你们八路人强马壮，把我们灭了不是什么难事儿。但是你们要炸桥，他们真跟你们拼命。刘如九，你只会打自己的小算盘是吗？为了打鬼子，我姐已经牺牲了，我爹连矿都不要了。你堂堂一个七尺男儿，你这么小肚鸡肠，你白吃了我们铁家人这么多年的饭。
大小姐牺牲了。莲花，大小姐这仇是得报，可我跟弟兄们也得吃饭，也得活下去呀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这座桥不让，你就是帮着鬼子，你就还是汉奸。好，我柳如九是臭狗屎，我是混蛋，你铁家高风亮节，我柳如九比不了，我也高攀不上。我就知道，谁今天敢炸桥，我就跟谁拼命。好你说的，柳如九，来呀！莲花，你可别逼我呀！你来呀！莲花，你坐下。柳如九，要怎么样你才能让出这座桥？也不是没有商量的余地，除非让莲花嫁给我。你做梦你！姓刘的，你别不要脸，姑奶奶死都不会嫁给你的。好，话说到这儿了，咱就打开天窗说亮话，要么莲花你嫁给我，要么你们八路赔偿我100斤黄金做补偿，两样都达不到，就领着你的大队来把我们剿了。想清楚了来答复我。松口。我会不带你行过开心。嗨，老吕，看这个阵势啊，鬼子炮轰之后就要开始进攻了，现在该是我们给小鬼子狠狠一击的时候了。嗯，王源，一个一个，钱天君，这次我亲自率队，一定要拿下胡坎桥。就让八路军的那个武队长，为他之前的罪行付出代价吧。阁下，属下建议调动防区的所有部队，立刻出发，火速攻占胡坎桥。钱天君，立刻安排下去，所有部队马上出发，挺进胡坎桥。你说柳如九这个王八蛋，真不是东西。他们这些年我真是养了个白眼狼，
兄弟啊，这样，你准备你的，我带几个弟兄会会他，我看他敢不敢向我开枪。铁头当家的，不能冲动，我们要珍惜每一份力量，就算要流血，也要留在和鬼子战斗的战场上。那他不让瞧，就这么算了。时间紧迫，暂时炸不了桥，我们就在附近设个埋伏圈，先给鬼子来个迎头痛击。不过，这里的地势易攻难守，这样我们的损失可就大了。如果让鬼子占了胡坎桥，那对正面战场的威胁可就更大了。我看铁大当家说的对，不如灭了柳如九。不行，柳如九毕竟现在还没投靠鬼子，中国人不能打中国人。这样，我们先做好打阻击的准备。柳如九那边，我会再想办法去说服他。队长说的对，我们只能做两手准备。如果炸不了桥，我们就在桥上开打，死也不让他们过去。三虎，你带人去那个山坡的制高点，是个观察哨，一有风吹草动，马上报告。是。五兄弟，谈的怎么样？不行，他妈柳如九这个王八蛋，我灭了他！铁道当家的，冷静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冷静。柳如九虽然现在还没和我们发生冲突，但是他已经做好了准备，只要我们下桥点燃炸药，他就会冲我们开枪。那怎么办？桥炸不炸了？桥必须得炸。什么时候炸？给队长发信号。做好战斗准备，鬼子来了。走，准备战斗。你在这守着，我去找队长。八路军已经有防备了，阁下。对面的敌军很有可能是八路的武忠义，属下请求指挥这场战斗，以洗刷从前的耻辱。钱铁军，无论是死是活，这次一定要将那个武队长拿下。嗨，一小队、第二小队，听我的命令，第一时间攻占对方阵地。嘿，动作积极。
别着急，等鬼子靠近了再打。八路跟鬼子干起来了，咱咋办？看看再说。钱铁军，嗨。这样直接攻击对我们的伤亡太大，应当让士兵迅速建立起简易阵地来，才能减少我军的伤亡。阁下，这一仗要打出我们皇军的斗志来。八路不是宣扬他们不怕死吗？我要让他们看看，我们大日本帝国皇军同样也是不怕死的。这一仗是你死我活的决斗，牺牲是必要的。让帝国的将士们用自己的血肉之躯来赢取这场胜利吧。听我的命令，用尸体做掩护，出击！今天就收了这些狗命。对待皇军的士兵未免有些不尊。皇军的士兵也好，八路的士兵也好，我要将他们不要将任何人看成是有生命的，只需要看成是棋子一样，就算是我也是一样的。下棋的时候我只在乎输赢，牺牲多少棋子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我只需要胜利。塔子给给塔子给给总部队，跟我上！阁下，您是万金之躯，您怎么能亲自上战场呢？让我来。不用，或许死在战场上才是我最好的选择，否则我的余生都不过是一个受人嘲笑的愚蠢指挥官。钱铁军，让我保持最后的荣耀吧！冲锋队，进攻！进攻！
该我们往上上了。大当家，咱帮谁呀？废话，中国人当然得帮是中国人。你看鬼子那阵势，咱们这些人都上去，但废什么话？还想让人在背后骂老子是汉奸吗？是爷们的，都跟我冲！兄弟，上！栓老，回来！栓老，吴兄弟，掩护吴忠义，打！大当家的，你先上桥，我掩护你。去。现在该为天皇献身了，不要怕牺牲，为了天皇陛下，进攻！小小两个老鬼子被队长打死了，小心！兔崽子，你不要命了？行行，连子，继续打！正点，老八，老二，你跟人前面盯着，好，走，快点！行了，小心，慢点，慢，下。八路军要炸桥，快阻止他们！快！留着桥下，打桥下！哎！
就两面夹击，吴忠义要跟你决一死战。呀！老五，老五，嘿，站住，站住吧！爹，爹，爹，爹！一定要抓紧手啊，千万不要松手。
三虎，三虎，站住！狗日的！快快！开车！嘿，开车！向八路冲过去！快去！快！开车！冲过去！哎！快！快！哎！嚼不动磕不碎的硬骨头。你小子
我早就说过，你没那么容易死。你就是小鬼子的克星，你是好样的。钟爷，安心养伤，我们等着你早日归队。钟爷，再给你说个好消息，我们鲁南的这场战役打得非常漂亮，受到总司令的表扬了。总司令，对，尤其是你们趵突谷地区的武工队，立下了赫赫的战功。军区首长要亲自为你们庆功。旅长，政委，我没能把兄弟们带回来，对不起。所有的功勋都是用鲜血铸造而成，祖国不会忘记这些勇士，我们的百姓也永远不会忘记这些英雄。叫上我呀，这可不太够意思啊。你来爪子哦，这参军的事儿我得来呀。以后老子啊，不，以后我也是八路军战士了。哎，为了这一回我比你先啊。在我的心里，我早就把自己当八路军战士了。耶，还在我的心头，我还早就是八路军的嘞。行，就算你比我早一步，那保命还是要比他早一步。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先保一个，我先保一个。我要保命。啊，我认识你，你是武工队的战士，大英雄。啥是大英雄哦？我们那武工队的哪才是大英雄嘞？二毛、栓柱，还有李栓老。韩伯果，夕阳，李锦江，魏三富，陆大奎，我们都胜利了，你们咋个牺牲了呢？我要保命，我要参加八路军，我叫吴三桐。
祖寿，我来看你了。你看，你和这么多大英雄在一块儿呢，你不寂寞。你这辈子啊，值了。爹，您操劳一辈子了，现在可以好好休息了。你不是一直想我姐吗？现在你们爷俩在一块儿了，姐，我把爹就交给你了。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我参加八路军了。你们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替你们报仇，我们一定会把小鬼子赶出中国。南湖，大奎，你们又在一起了。你们没杀完的鬼子，哥替你们杀。给兄弟们送信。兄弟们，我们来给你们送信吧。你们挺还得有强子，等我们把鬼子都赶出去了，我们就来给你们放鞭炮，给你们敲锣打鼓。你们也晓得，我们总归胜利了。
什么是战争？战争就是不能自由地看戏下馆子，战争就是不能自由地读书做工，战争就是不能自由地爱，战争就是不能自由地生活。什么是战争？战争就是你只能选择怎么死，是被人欺负死，还是为了尊严战死。